怪事天天有，今天特别怪。最近咱们这个华语乐坛呢挺热闹，并不是新人啊，就是这帮老家伙们，挺热闹。都谁呀？被网友评为4大恶人的，您说说明白。杨坤、汪峰、小松、那英，还他妈挺合辙。这4位，当时呢。这是网友评的啊，说4大恶人跟我们没关系啊。就是我们复述一遍，网友戏谑，戏谑，开玩笑，闹着玩啊。为什么说他们是4大恶人呢？为什么呀？就是因为想当初啊，这个刀郎老师，特别的火爆，大热呀那会儿。然后这4位啊，可能不知道出于某种不能告人的原因不知道什么目的就对他进行了攻击，不能说是评论了，那不能这么讲了，说他是让中国音乐倒退了15年是说是农民工听的，是说是你们吃惯了山珍野味，也得尝尝野菜，说你送我刀郎的歌，我转手就得扔进垃圾桶。你看越说越过分了，对人进行了攻击了，这叫侮辱人呐！还是那句话，不简简单单的是出于什么呢？出于什么呀？羡慕、嫉妒、恨。还有别的事儿？这都公开骂了，撕破脸的公开骂就是不要面皮了。它背后呢，肯定有利益关系，极大的利益关系。您说的对。你想想这4位，那就是混一个圈的，混这个京师圈的呀，胡辣圈的你看这4位老一块做节目啊，他们背后有大哥呀，有大佬，有资本的大佬啊，有靠山。你想这个刀郎这么挣钱，是这大哥得你过来吧？怎么着？到我麾下来你给我挣钱，我吃肉，你们喝汤，我凭什么呀？钱倒是次要，主要是人家刀郎是一个纯粹的音乐者，人有风骨，我不跟你们这些烂韭菜在一个捆里。对但是你想想都撕破脸公开骂了，都挠破面皮了，那私底下还不跟那湖面上那鸭子似的，底下紧挠腾那还不知道使多少绊子呢？什么黑的白的一块使可不呗。所以说刀郎先生就是那个我算了，不跟你们玩了。我不唱了，可以吗？我不干了，我也不跟你们玩。不在这歌坛这江湖上跟你们过过去了，人忍了。但是哪句话说得好哪句话不是不报，时候未到。太对了。你看这些年为什么刀郎又出来发歌，又开演唱会为什么呀？证明一件事。您说，那个资本大佬他他妈倒了，靠山塌了，楼塌了这楼一塌，这4大恶人也是流年不利，也快破捆了，个个的都不顺。你给挨个说说，让咱高兴一下。首先这汪峰皮裤汪老师，婚姻破裂了。是不是？当时跟你小姨结婚的时候跟你小姨结婚不是小姨子吗？人是小子怡小子怡，没有小姨子，张子怡。他俩结婚的时候是现场没叫我没空去好哪儿都有你的事儿。要是有那司仪问现场有人反对吗？我肯定第一个我反对，我不同意。你说了不算，他俩不合适他俩这婚姻肯定就是那个什么那个秃子的尾巴它长不了那秃子有尾巴吗？是那秃子的那个狮子它长不了，那就明摆着那秃子的头发长不了，秃子就没头发，秃子的那什么那叫秃子那尾巴就是那兔崽子那它长不了你爱说什么说什么。这兔崽子长不了。果真呢，是不是俩人啪掰了？但是这你得佩服人家这个汪峰老师作为男人皮裤人家钓小姑娘还是有一套的接离了8次嘛，人送外号巴黎世家对有这么说的。你想汪老师是不是小皮裤一套，小屁股一撅，小发蜡一打，那小眼镜一戴一眯眯，这骚气的很。小姑娘喜欢这个呀，她吃这一套小姑娘是这不才1个月1个月就跟那个什么在森林里就迷了路了对不知南北了，好嗓子也不行了，也唱不上去了。看他清唱自个儿，烟酒嗓，自己也琢磨这他妈什么玩意
啊，哎，这是汪峰啊，皮肤王啊，还有啊，还有谁？杨坤老师哦啊，杨坤最近比较火。之前不是老说吗？我全球有33场演唱会。嚯，我听这话都听得耳朵长茧子了。咱不能胡说呀，咱在网上搜资料啊，你找找啊，也没找着什么他那么演唱会什么那么多的那视频，有吗？啊，就是全球33场。对呀，我就搜着一个，就是他开演唱会什么现场去了50个人，那工作人员比歌迷都多，而且那歌呢越写呢，那越让人那么摸不着头脑了。你来，最近有个歌，他唱的什么那个叫什么那么扔泥巴啊？哎呦，真他妈高雅！哎，就是说你那怎么着？他们朝我扔泥巴，这多招人恨呐！我捡起来当爸爸，当爸爸。别抹了你！行了，多恶心的这个！他说的让什么音乐倒退15年了啊？对，就他这歌直接他妈倒退了50年了，穿开裆裤了，不就我又回去了？扔泥巴，好啊！再有还有小松。哦，就戴眼镜那个，哎，戴着眼镜一脸坑，脖子前列腺大的直发懵，不是前列腺，这扁桃腺，扁桃体憋得脑发青啊！反正您说的话怎么说的都不过分，得有韵，对，合辙押韵啊！之前呢火的时候，是不是被马云聘为阿里音乐全球总裁？嚯，这马云也是瞎了眼！哎，他还拉着他那哥们儿一块儿骗马云的钱。嚯！之前呢，他没来之前，人这阿里音乐市值占多少呢？这第2。嚯，他干了半年，怎么着？跌出前5去了，黄了呀！马云也不傻，一个这可不行啊！对，老诓我钱不行了。怎么开玩笑？赶快把你弄到什么阿里什么全球公共关系的一个位置上，这男公关呢啊！结果阿里差点被他干惨了，嘿，倒了霉了也是啊，顺的，那顺。这你用词要注意啊！是啊，这不最近呢也是，还有好多事儿呢。还有什么事儿？就是他之前不是搞什么那个奇谈，不是搞了个小节目吗？哎呦，那年轻人还挺爱听啊，是感觉他说的都是啊，别人就是听不见的啊，对啊，好像他认识好些个朋友啊，说他认识人挺多，什么明星啊，李丽丽啊，什么林徽因的什么这种亲戚啊，说他家邻居都认识这个认识那个。当然，当事人是没了，死无对证啊。那是，但是人底下那孩子活着呢，人后边有人呢。这不人家那个扒出来以后，说胡说八道，是警告他鞭配人家。你再胡说八道，我把你的底全给你兜了。结果吓得他那捧着花给人家又鞠躬又道歉的那个。俺们早知这样干嘛去了你们？哎呀，还有什么那个乐老师，乐英啊，那英，哎，那老师啊，岁数也大了啊，是老了，我60了可能是。啊，搞嘛老这个老硬了，考到那个咱们的澳门啊，是开一演唱会，真有瘾，那也是运作了好长时间，宣传又什么的，憋不住出来。说唱着说什么没唱完呢，现场就离席呢，是不是？那赶快喊保安，跟他说我还没唱完呢。他许进不许出啊！哎，演唱会上也想学人家刀郎老师啊。共鸣嘛，大家一块大合唱，回忆啊，又哭泣啊。那怎么着？人们唱了吗？结果他带着人家一块哭啊。好啊，就他一个人哭，人们就看热闹了呗。啊，还有呢？还有什么？现场祝他所有的歌迷5·1快乐。前2天祝5·1快乐，国庆节祝歌迷5·1快乐。现场一块提醒他，哎，什么5·1啊？这是国庆节。对呀，哎，多么重要的节日啊！你想啊，这个节日看重不重要，看他放假时间长短。对呀，春节7天，国庆7天。对呀，多重要啊！穿开裆裤的孩子都知道国庆节啊，咱那头像都换成有国旗的。对呀，这怎么会不知道是国庆节呢？啊，您琢磨去。说5·1，跟他说了半天5·1，也不知道他是装的还是真的，就是他怎么说的？我这个人老了，岁数大了，记不住，我糊涂了。哎呦，你老年痴呆别出来好不好？记不住国庆节，我糊涂了。丢人现眼也是。你看看，这就是乐老师。哎呦，等会儿，孙老师，这4大恶人啊，在您心里有没有个排名先后啊？我不知道别人呢啊，我反正有个我自己的排名。你说你最讨厌哪个？我认为这个之首的，我个人最讨厌这个，喜欢乐老师了。这说人心直口快啊！对，您是跟他没交集，你跟他有那当然有交集，那当然。你说，也不算交集啊，也不算交集。动过事儿，
嚯，共处一室不是？共处过一个室。哦，这个说清楚了。那得说，来，咱不是乱说，讲讲，这是真事儿啊。头一次爆料。只给咱们粉丝朋友啊，您别乱传，能播吗？头一次说能不能播您看吧，先通过了再说，这是真事儿，说给大伙儿听听。熟悉我的朋友都知道，之前呢，我不是航母吗？在京师航母，拱卫京师，重要的机关呢都是我们守卫啊，您看着。我得说明一下啊，我们在那个位置啊，并不是什么给明星啊、给大腕的，给他们并不是。是因为那个地方它重要，他们算不上，是吧？有那当时 CCTV， 对，当时不叫 CCTV 呢，那叫是吧？一套，一套电视台是。当时我们那个战友嘛，就在那儿是吧？这个是哨兵嘛，站岗呢，哨兵。我们是认证不认人，是我不管你多火怎么样，那跟多大势力跟我没关系，没关系。我得保护这个地方安全，那我得按照规定来。对，就当时有小战士嘛，17、18岁，那时候当兵早吧，17、18岁刚入伍行，20多年前了，17、18岁。这时候呢老师带着一个人，往里进，稍微得要证件，拿证件。呢老师啊，那个心态怎么着？我这么火，我这么大腕儿，你不认识我？哎呦反手就打了他一个耳光。这娘们够狂的！哎呦，这叫什么呢？说实话啊，您说，这叫天道好轮回，苍天饶过谁？对，这件事儿可能没有人记住，可能没有人再说这件事，可能他自己都记不住了。但是当时就有一位小战士在远远的看着这件事，这件事在他心里就像一个钉子似的，一根刺啊，永远扎着。这个人呢就想那个，我以后一定把这个事儿公诸于众，让大伙都知道。这也就是我为什么说咱得在平台上传播这些正能量的东西啊，说点正能量的段子，就是说实话，替老百姓说点实话，对，说点实事。是，今天呢，我也算替呢老师回忆了一下这个事，帮他回忆回忆。你可别忘了，这叫什么呢？这叫什么呀？不是不报，时候未到。天助大名，哪儿都行。